星欧阳娜娜在个人社交平台晒出她剪短发后的照片，并配文21岁短发盖特。照片中的她短发造型凸显气质，驼脸歪头看向镜头，少女感满满，大胆打破之前的长发造型，挑战新风格。这次营业，欧阳娜娜在车内凹造型，选择了一件基础色的修身针织，通过贴身穿搭，从而勾勒出迷人的身材曲线。虽然时尚感简单，可是碍于完美的身材曲线，造型真不差。U 型领口通过小面积的露肤来增加造型的魅力。一直以来，欧阳娜娜选择的妆容都是以甜美为主，但是换了新发型的她，妆容也改了，蜜桃一般的花旦妆确实很出戏。网友看后纷纷评价道：“辣妹好漂亮，短发也很好看，多发点自拍。”喜欢就订阅呗。